华世代的年轻族群生活和学习形态改变，长时间看荧幕，近距离用眼，视力恶化的状况宛如失速列车。近年国际上已普遍认定近视是一种疾病，即使透过雷射手术免戴眼镜，近视造成的眼轴拉长变形、眼球组织变薄是不可恢复的，衍生出的病变风险仍在。因此把握3到18岁近视控制黄金期，做好视力管理，对孩子一生的视力健康影响甚巨。事实上手术只能够让我们的视力回到正常，可是它却没有办法抑制眼轴的拉长，阻止未来的退化。那现在的新的技术就是说，透过眼镜的方式就能够给眼睛一个正常的生长讯号，让眼睛稳定。那这个在过去是做不到的，也就是说我们过去的眼镜事实上它是要搭配散瞳剂，所以大部分的家长很多他们因为散瞳剂并不舒服嘛，所以他们戴了眼镜之后，他们很多就放弃这个继续点散瞳了。可是我们会发现说，它的度数还是在这个未来一段时间之内不断的增加。那现在新的方式就是说，透过这个眼镜本身给眼镜的讯号，那么就能够让度数本身不要增加的这么快。好，那甚至就是说，如果我们搭配使用散瞳剂的话，药剂的浓度不需要那么多，所以它在度数控制的效果来说会比较好，小朋友也比较能够接受。这跟过去我们传统在使用散瞳剂在控制上来讲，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进步，很不一样的地方。当然它比过去的眼镜的费用，一般的眼镜的费用要高一些。不过我不知道您知不知道，就是说如果我们点比较强的散瞳剂的时候呢，事实上小朋友的眼镜它是需要做变色的去保护眼睛，甚至它也需要做一些看眼看近的功能，因为刚刚讲有近距离模糊的问题。所以事实上你把这三个功能加起来跟新的眼镜比起来其实差不多。客制化镜片针对学童不同用眼习惯，可以选择近视控制力道的离焦度数，提供家长与孩子在管理与舒适间取得平衡的解决方案。同时使用视力管理镜片没有年龄限制，不用清洁也不怕感染，能帮助学童及早获得完整的视力防护，维持眼睛健康。记者翁俊台北报道。